这次要介绍任天堂的阿拉摩闹钟，开卖首日就一物难求，就让我来试试这闹钟到底有多厉害吧！有很多语言可以选择，还能设定喜欢的角色，也能设定唤醒强度。我设定了轻度模式，实际用过才知道，它是利用让你翻身，强迫人慢慢醒来。它还有防回笼觉设定，如果20分钟内躺回来，闹钟又会重新启动，让你继续翻身轮回中。至于它的缺点，闹钟最多只能响1小时，虽然可以设定启动日，但时间只能设定1个，所以前一天都要确认。时间是非自动对时，以功能来看费用偏高，但是如果你预算够，又想让喜欢的角色叫醒，真的可以试用看看哦。